你认识东海吗？又闻到海洋的气息，这里是生命的起源，也是未来文明的出路。人类发展的方向在哪里？在海上。这里有地球上最古老的蓝色图腾，人类对美好生活的向往在这里代代相承。几千年风云际会，这里开启过无数次连接世界的旅途，每一次潮涨潮起都是一场百舸争流的新航程。曾经古老的小渔村，踩着青春的节奏与海浪共生；曾经诗意漫步的海岸线，正以最快的运速连接起整个地球村。今天的我们面对大海，总是心潮澎湃。我们在这里迎接八面来风，这是我们生生不息的家园。即使朝夕相处，也惊叹于瞬息万变。这是我们最为珍惜的家园，纵然沧海桑田，也要留住绿水青山。让我们冲破云霄，深潜水中，用别样的角度看高速奔腾的东海和人类如何和谐共生。圣山岛，我国最东端的人居岛，绿野仙踪，网络上这样称呼后头湾村。海边人的生活全部依靠海上的收成。后头湾曾经是闻名遐迩的墨鱼产区，后来渔业资源凋零，渔民们渐渐搬走，形成了无人村落。老船长盛和平在这里出生长大，见证了后头湾从兴旺到衰落的全过程。那时候很多人在摸鱼，晒在沙滩上，个石头上到处都是摸鱼。这个地方晒，路上三斤是有石块的地方，都晒着摸鱼。舟山的这个摸鱼馆，宁波、上海的摸鱼馆都是在这里采的，别的地方没有。一天一吨半船，三个人，总能产四五十袋、五六十袋一天。到八零年以后没有了，基本上没有摸鱼了，捉不到人。到九六年没有人了，都搬过来，因为这里没有电、没有水，学校也没有了，都搬过来。当年后头湾万舸云集的景象已成历史，昔日的渔村如今成为一个网红打卡地。人类在发展的过程中曾经无序捕捞、攫取资源、污染环境，破坏了赖以生存的家园。如今，依海而生的人们开始懂得善待海洋，在对大海的敬畏中经历一次次的转型。
一年的8月1日，东海部分开渔。在钓鱼岛海域，茫茫海面上，一艘巨轮正缓缓下锚停泊。这艘长98米、宽17米、上下5层楼、接近5000吨位的巨轮，是中国第一艘专门用于海产品保鲜、生产、加工、运输的海上工厂。伴随着高亢的汽笛声，巨轮下属的6艘拖虾船围绕着这片海区开始了不分昼夜的捕捞作业。我们这个东海小龙虾是最近目前我们国内还是最先进的一条船，在唯一一条船在海上直接加工的，当时为了食品安全，也是为了环保。林昭勇是这支船队的总指挥，此刻他独自回到船舱巡视排查，清理隐患，为马上到来的大批量生产做最后的准备工作。和许许多多靠海为生的人一样，林昭勇一直从事海洋运输行业，可是活虾从深海运回陆地一般需要5-6天的时间。东海小甜虾是浙江玉环县坎门镇的招牌产品。鼎盛时期，小小的坎门镇30多家虾类风干厂同时开工。当时海上长途运来的活虾必须用添加剂保鲜，加工时产生大量的废污水，只能排放到海里。已经很红火，我们这里400多条拖虾的船全部都在我们这片厂区生产，因为这里土地很少，你根本没办法做这个污水处理，直接排到海里，潮水退下去的时候海水都黑黑的。2018年的时候环保不过关嘛，把这个厂房停掉了。工厂停工，海上收回来的活虾无处销售，让专门做海货保鲜的船主林昭勇焦虑万分。我在日本的时候，日本有个客人问我你干嘛这么着急，我说货没人要，把我们货带到海里来，没人要，那也没人要。有的日本说，那你们为什么不想个方法在海上直接加工呢？新鲜度又好，质量生产出来又好。后来就产生，就有个这个概念去造这条船去，也就是破釜沉舟了，等于说。卖掉全部家当，林昭勇投入巨资，和同伴们合力打造了这艘专门生产东海虾干的海上加工船。船舱的内部经过专门改造，通过吸鱼泵管道，把捕虾船刚刚打捞上来的深海红虾吸到巨轮的流水线上。短短26分钟，这些来自130米深海的活虾，经过清洗、蒸煮、烘干等工艺，成了完美的虾干成品。说时间海鲜又抢的就鲜味，时间短，明明生产直接到我们这里，不到1天的时间就已经做成成品了，所以说根本不存在什么污染的问题，也不存在什么质量变质。深海生产，海上加工，在虾干保证最佳品质的同时，连新鲜的虾壳也成了绿色食品。我们虾做出来在哪个海区捕的都有溯源，哪条船捕的，几点几分交到我们大船上，几点几分加工完的，我们那个溯源二维码一扫全部就能出来了。从环保整治的窘境到改变思路重获新生，林昭勇在海上找到了新型渔业发展的方向。
这里是距离中国东海边三门县8000公里的马来西亚。赤道附近的热带季风气候使这里常年温度在26度以上。林厚仪来自中国浙江三门县涛头村的青蟹养殖带头人，这次远赴马来西亚是与当地政府和高校洽谈深度合作。它这个颜色啊，花纹啊，都跟我们是一样的。这是林厚仪与马来西亚博特拉大学合作的第二年。博特拉大学是亚洲著名学府，目前成了中国浙江三门青蟹苗种的培育基地。青蟹属于甲壳纲梭子蟹科，适宜生长在22摄氏度至28摄氏度的海水中。青蟹的大规模生产性育苗技术尚未全面突破，捕捞自然海区蟹苗是青蟹人工养殖苗种的主要来源。这些青蟹苗都来自三门县涛头村。三门县有青蟹之乡的美誉。早在20年前，地处东海边的涛头村遭遇了一场台风，所有的土地都被海水倒灌，不能种植，村民们只得尝试在盐碱地上弃种改养。几年后，三门青蟹因个大壳薄、肉质鲜甜，在中国国内市场供不应求。如今，涛头村90%以上的村民从事青蟹养殖业，立体养殖、网络销售，年产值超过2亿元。受土地气候所限，青蟹在三门当地只能养殖夏秋两季。林厚仪把目光投向了万里之外的东南亚。由于我们国内啊，青蟹需求量很大，那么养的地方呢不多，那么市场呢有点供不应求。马来西亚这土地性质，还有海水的各项指数，一年四季都有恒温这样的温度，可以适合青蟹的生长和培育。Baik untuk yang perbincangan hari ini, bagi pihak daerah Manjung, melalui pejabat daerah dan tanah Manjung, lawatan pelaburan yang hadir ke kawasan ini merupakan suatu pulangan ekonomi yang baik kepada daerah Manjung. 这是中国三门与马来西亚合作新开辟的养殖基地，占地约2000亩。马来西亚的三门青蟹让水产养殖的中国标准第一次输出到东南亚国家。中国现代农业技术再次在一带一路上落地开花。这个力量很大，这个很健康，小指头一拉，它马上就回来，说明它很健康。这个一吸呢，它就padat， cukup sedap lah sebab dia dah keras dia isi. Oh, ini permintaan cukup tinggi besar macam ni. 目前，马来西亚养殖的三门青蟹与中国国内青蟹上市时间形成错峰，除了满足中国市场和当地市场，还销往东亚各国，每年达到3000多万的产值。
当初我走出来的时候，目的是为了带村里老百姓致富。我现在不同了，要响应党中央一带一路的号召，就是把我们三门的青县啊走出国门，走向世界。是生命的起源，文明分野，时代更替，往往和海洋有关。从上世纪九十年代开始，东海沿岸浙江人走遍天下，创造无数奇迹。今天，他们中的很多人乘着新的海风回来，从东海的古老文化中领悟新的价值。象山花澳岛最后的原始海盐晒盐场，人们依然用最原生态的方式生产着古法海盐。千亩盐田在太阳的炙烤下闪烁着晶莹，海水经过一级级的沉淀、过滤、蒸发，回报给盐农们神奇而纯粹的收获。一旦旦洁白的晶体将东方哲学里天人合一的本质完美地呈现在人们眼前。时代快速改变着人们的生活，越来越多的人一改舟楫往来、渔歌唱晚的传统生存方式，迎来新的转变。在转变和流连之间，无法割舍的是即将远去的乡愁。有着东方好望角之称的石塘镇，拥有两项国家级非遗传统，其中延续了300年的习俗小人节，并在每年的七夕举行。Hello， 小朋友，我代表这个温岭人民欢迎。在外打拼多年的王素燕，已经是第三年带着她的亲子旅游团回到老家，参加七夕小人节活动。伴随着锣鼓声，孩子们到达石塘粗沙头村，眼前的一切都是那么新奇。小人节作为一种古老的传统民俗文化，在石塘流传至今。300多年前，石塘若山一带的居民从福建沿海迁入，带入当时在闽南盛行的七夕供奉织女、为儿童祈福的习俗。国家之希望未来，正当生长发育之际，古时智慧开启之时。因石塘长期相对封闭的地理环境，这一习俗至今被完好保留。白粉打底，双颊涂红，唱罢宋词，面容黝黑的渔民戴起羊角帽，穿上斜襟衣，男扮女装，已经边奏边舞起来。大奏鼓是流传石塘镇若山渔区的古老民俗舞蹈，渔民们动作粗犷诙谐，光着脚板，举着木鱼，吹唢呐，敲扁鼓，尽情表达满仓而归的丰收喜悦。孩子们也穿上独特的服饰，
尽情体会海洋的灵动和精彩。我的家乡，它这种生活方式，它这种文化，其实有很大的含金量。都市的孩子来参与这些宴席，参与小人节，去体验大作捕，他事实上已经感受到蕴含在这里面的这种海的一些文化。我们食堂应该说有两项国家级的非遗，就是在全国也是比较少见的，啊，所以呢，我们就是通过呢一些呢亲子的旅游团队、研学的团队，特别通过年轻人，让他们看到我们温岭非遗保护的一种成果，来体验我们传统古村落这里的古老的民俗风情。阳光、沙滩、海浪，坐上真正的渔船，出海体验渔民的生活，在风浪中汲取敢于冒险、敢于拼搏的力量，是大海赋予几代人最好的礼物。我是石塘人，我很热爱大海，我发现大海在我的生命的里面占了很大的成分，它来塑造我，而不是我后天的知识文化来塑造我。那这个是环境的力量，所以我希望把这种环境的力量、人文的力量去带给孩子们。67岁的陈世定好久没回老家，今天特意赶回圣山陪80多岁的老母亲和弟弟吃一顿团圆饭。这是个剪纸家庭，哥哥陈世定是圣寺知名的剪纸艺人，弟弟程世海是轮机长，业余时间也痴迷剪纸。从渔民成为民间艺术家，他们有过一段刻骨铭心的记忆。20岁的时候是17岁，弟弟呢8岁。这个三脚架的浪是最大的，也是最危险的，损失过很多很多的渔民。我们在那边有海蜇的时候，风浪大的时候呢，一抓海蜇就是船把它翻掉。我弟弟呢就是喊救命救命，我老爸呢在这个船尾，因为桅杆很长嘛，它不会滚动的，所以我们三个人呢就是把命保下来。自从这次遇险，陈世定发誓要跳出向大海索取的打鱼生活。如今，陈世定已把东海剪纸艺术搬上了大学的讲堂。东海的古老文化通过新的方式在这里传承，他们的每一帧作品都烙着海洋的记忆，让人们从中读懂海洋的丰盈和深邃。曾经，众多孤悬在外的海岛，将人们隔绝于现代生活之外。如今，古老渔村面朝大海的慢生活，吸引了越来越多的都市人。这是食堂最早的一家民宿。民宿的主人张德友是一位退伍老兵。建民宿的初衷只是和战友们有个聚会的地方。5年间，
却带动了一个产业的发展。这一座座石头老房子成了最大的卖点。紫塘呢，总共有19000多间这个石头房子，清代的石头房子是有759间，民国的有1733间。那我们五号村这个石头房子呢，也被称作为中国的东方巴黎圣母院。那么中国每月的学生呢，都是写生基地作为，所以说呢，政府也比较重视，一直在对石头进行保护。我们的理念也是这样，发展中保护，在保护中发展。浙江26万平方公里的海域面积，4350个岛屿，是中国海岛最多的省份。休闲渔业让20000多出海渔民回到岸上，海洋旅游每年接纳上亿游客，创收1500多亿元。不久的未来，东海之上10个花园海岛的建设，将使蓝色海洋尽现诗画绿洲，成为引领中国沿海绿色发展的最美风景线。80%的中国经济都和海洋有关，海洋产业的转型决定着未来的发展。中国渔业产能约占全世界渔业产业的1/3，和北美洲和东南亚国家不同，大部分来自于海产养殖。科技赋能使东海边的人们在资源有限的土地上激发了更多的生存智慧。受台风灿红影响，鹿西岛海域掀起9级大浪。这艘巨大的活水船将运送今年第一批100万级大黄鱼秋苗前往海上网箱进行投苗作业。负责押船的郑祥武却并不担心。前面再松一点，前面。郑祥武曾是从事出海捕捞的渔民，上岸后全力投入网箱养殖。目前市场上的黄鱼多出自近岸网箱，而他却偏把养殖区选在风高浪大的海域，是为了养出更接近自然野生口味的大黄鱼。然而，要想养出更加优质的黄鱼，光靠抗风是远远不够的。激流中成长的鱼苗长大后，需要转移至特定的养殖区，因为水环境对大黄鱼的品质同样至关重要。为了解决水质问题，郑祥武的合伙人有着30年电气自动化从业经验的石福明，在传统养殖网箱的基础上研发出了能自动清淤的智慧网箱。3个巨大的深水网箱平均周长为100米，直径33米，54根玻璃钢柱深扎海底，一个网箱就能容纳10000条大黄鱼。从水面往下6米的海底是一个锅底状的大坑，
是智能系统关注的核心区域，也是智能网箱清淤装置重点清理的位置。下边有不同的传感器，有溶解氩的，有水温的，有 pH 的等等的传感器。清淤泵就在我们的坑的最底部，所有的所有死鱼和粪便都会聚集到这个坑里面，让那个清淤泵排出去。我们一次的排污大概这个清淤的时间大概不会超过20分钟，是比较简单的一种。小心啊！哎。因水下作业困难，传统网箱间隔半年到一年才能做到清淤一次，而这套设备是根据潮水的流速，每天自动启动4次，及时遏制氨氮排放。整套作业，无论身处何处，只需用手机 APP 一键搞定。排出去以后，漂的距离比较远，自然风险。食腐鱼类啊，虾蟹啊，过来会把这些东西吃掉。看，已经开始黄了。为了让人们吃上最新鲜的黄鱼，郑祥武和石福明还研发了活鱼保鲜技术，用低温和避光原理，让黄鱼在运输过程中存活72小时以上。这项技术一举获得了浙江省农民创富大赛唯一的金奖。接下去呢，我们准备搞一个也是属于别人没想过的事情，利用这种敲鼓的原理，然后把这个声波传到海底，组成一道声波墙，然后就把那个亚质的这个网已经取消掉，我们代替了这层网，所以一个是不怕风浪，一个是建设成本低，再一个就是不破坏任何环境。他们具有非常创新的精神，把这些各行各业的技术进行了一种整合，进行了再创新，让传统的水产养殖插上了数字的翅膀。宁海县蛇盘图，天刚蒙蒙亮，日升光伏电站的运维值班员孙万龙和郭磊就开始收拾工具，准备今天的太阳能面板检测维护工作。小郭，我们今天去8号塔去检修一下，看一看有没有什么故障出现啊？好的。田师傅今天又来武侠。每天，孙万龙和郭磊都会在路上遇到同样开始一天工作的渔民叶光彪，他负责塘里的水产养殖。维修光伏、投喂饲料，本来并不相干的两件工作，在此可以同时进行。这片99兆瓦大型渔光互补项目，上可发电，下可养鱼。在这一块块太阳能面板下，82个标准养殖塘里，是肥美的鱼虾。一地两用的渔光互补，不仅提供了清洁能源，还因为土地整理，让鱼塘实现规模化养殖。一个人管100多亩，一个人管3个棚，就忙得不得了。3800亩的虾塘，只需20多位经验丰富的虾农，就可以实现日产20000斤上好的白虾。今天虾杀的应该有2500斤。塘上面是安装光伏板，它是由太阳能转换成电能，并入国家电网。我们这个项目呢，它是节能、环保、可持续发展，具有很高的经济效益和社会效益。
光互补是渔业和光伏产业的一次深度互动，也是宁海县跨领域产业发展的一次全新探索。科技让有限的海洋资源实现了可持续利用。沈家门国际水产城五月禁渔期，其他门市都关门歇业，身怀六甲的闹妈王芳依然在店铺里忙碌。这个季节各种海鲜制品依然生意不断，利用互联网现代物流革新传统海产品的销售方式，是网红电商的优势所在。还有一个泥鳅鱼、香鱼，还有我们的鳌虾。我们一开始是主要是以加州户外为主，现在最远能发到齐齐哈尔，还有新疆都是在发的。那广东那边更不用说了，都是第二天城市，第二天早上就能到达。王芳夫妇学的是营销专业。原来从事钢材销售，几年前从大城市回到家乡，租下五六十平方的小铺投入电商。由于从小就出生在渔民家庭，对海鲜有一种天然的敏锐，加上对互联网业务的精通，王芳的网店很快脱颖而出。今天拍的怎么样？帮我看一下螺拍多少了？化石的话现在拍下多少？这个化石是不让没有在拍的。靠着精心维护和客户的粘合度，这个一千多平方的三层楼场地已经无法满足迅速壮大的业务量。我是做老客户为主的，要维护好他们，那么我就想我采购的海鲜一定要是最新鲜的。现在嘛，也跟他们客服在交流，就是说怎么样在我租约的时候能把这个闹妈海鲜经营下去，或者是把这个海鲜采购好。八月，东海的开渔带来新的开始，码头又恢复了往常的活力。刚刚生完二胎的王芳迫不及待地回到岗位，带着全家去东极岛给客户们组织野生的货源。因为我的野生带菜是在东极岛采购的，其实说心里话也是比较激动，就是感觉挺刺激的。这个东西我觉得推荐出去客户肯定会喜欢。利用网络向客户直播采集过程，王芳又收获了一波新的粉丝。数字技术的崛起，现代物流的完善，让东海沿海的浙江海鲜电商迅速壮大。2019年到2020年，仅仅一年间，海鲜线上销量增幅就达到24%。东海地处中国第一经济战略带的前沿，长三角区域一体化发展赋予海洋新的使命，数字赋能更使蓝色经济从靠海吃海到经略海洋，走出一条崭新的海洋发展示范之路。新年刚过，远离大陆的东极岛海域，一项世界上最先进的水下应急通信导航系统正在布放第一个浮标。
由于寒潮前锋的逼近，现场掀起大浪。好嘞好嘞，加快动作，都来。在大风和浪涌的共同作用下，船体的左右摆幅达到了20度。科研人员要在晃动中抓紧时间，完成浮标设备的通信连接、检测等一系列精密作业。在东海应急通信导航系统投放第一个浮标的同时，中国首个省级海洋大数据中心浙江智慧海洋大数据中心也在舟山进入最后的调试。这边的这个石头屏啊，大湾区的各种要素在一张图里面给它体现出来，而且还是能够实现交互式的这个操作。这个大数据中心首次打破了国家、省市、地方社会资源和互联网资源的藩篱。国家海洋信息中心的技术专家为此提供了先进的区块链和数据沙箱技术，使数据共享者的安全性和不可篡改性得到了有效保障。我们国家海洋信息中心为整个大湾区的数据提供了统一的底图和统一的比例，一张蓝图绘到底，保证了大湾区蓝图建设的前瞻性和一致性。作为智慧海洋大数据中心建设的重要环节，东极岛海域的浮标布放到了关键时刻。在北斗导航系统的指引和现场工作人员的通力配合之下，科研人员要找到最佳时机投下浮标。浮标最终成功布放，建成后的水下应急通信导航试验系统将极大提升我国管辖海域水下应急通信保障能力，为建设覆盖全球海洋的水下信息通信导航网络奠定坚实基础。浙江以数字赋能精略海洋，从宁波舟山港，大数据掌控每一艘船只的实时运行和货物状况，到不产一滴油的浙江自贸区，因全面数字化实现了万亿级油气产业格局，还有全国第一个渔船安全救助系统，用北斗卫星实时掌握每一条渔船的海上定位，为出海渔民提供准确快捷的海上救助。坚持创新引领，在家有很好的条件，科技赋能对海洋经济的发展是第一位的。东海沿岸地区应该继续承担引领我国沿海地区经济社会发展的领头雁，这才是我们东海未来的发展出路。随着中国经济战略带再次聚力，大湾区经济迅速崛起，传统和现代再次交织，东海全新的挑战和机遇吸引了越来越多勇于创新拼搏的年轻人。一年一度的东海音乐节又要在舟山举办，这个季节也是郑晕最忙碌的时候。东海音乐节已经成功举办了10年，几乎每年都会遇到台风，这可能也是最符合大海特质的一个音乐节。
台在大风的嘶吼中顽强地矗立起来，直到阴霾逐渐吹散，东海又恢复了它魔幻迷人的一面。最要紧的未来的核心竞争力是青年人，那我办的这个音乐节就是青年人的活动。从2011年到2020年，十年间，从10000人到今天的100000人，越来越多的年轻人奔向东海，加入这场自然与音乐共生的狂欢。东海的生态与文化也因年轻人的聚集变得活力四射。很多年轻人，他们因为家乡有东海，他们而感到自豪。这3天里面，你会得到非常大的快乐。我觉得这是一件很了不起的事情。音乐拉近了东海与世界的距离，激荡的音符穿越时空，连接着东海的过往和未来。奔腾年代，世界日新月异，人们带着自信笃定的海洋基因，汲取东海的活力与能量。在这里，乘着海风，勇立潮头，奏响太平洋的强音。东海，它将伴我一生。大海是我的母亲，我们也感激它，也热爱它，也敬畏它。东海就是生活养我的家，更多的是一份情怀。面对困难的时候，我可以想到大海。热情、质朴、善良、执着、勇敢，就是东海人。